好，搭乘邮轮之外呢，还有民众控诉是搭飞机。今天凌晨搭乘的是香港飞往荷兰阿姆斯特丹的班机，有一名大陆籍女子疑似出现了发烧、还有咳嗽、呕吐的症状，但是她却不戴口罩，导致呢空服人员不停的劝阻她，好像都没有效，让民众非常的不满。最后班机原机折返。飞机上，空服人员不断对着一名陆籍女子劝说。所以说你可以用你在问题。原来这名大陆女子疑似因为不断呕吐又咳嗽，甚至有发烧情形，却怎么样都不肯戴口罩，让一旁民众相当害怕。根据了解，这班飞机是从香港要飞往荷兰阿姆斯特丹，飞行时间长达12小时。机长接获消息后，紧急折返回香港机场，但民众控诉，虽然航班照飞，却没看到机位明显消毒。武汉疫情增温，女子发烧咳嗽不戴口罩，也让民众人心惶惶。